老铁们啊，有日子没吃龙虾了，又挂了一个17斤多。今天下午又给它漏了啊！看我吃龙虾，老铁双击加关注啊，666啊，等你们。Hello， 宝贝们，不要以为我要吃这个龙虾，我今天要吃这个面包蟹，这是刚刚那个视频打开的啊，里面的黄给它抠出来，给它吃了。视频超过双击我就干这个10斤大龙虾。大家老铁进来的啊，男神一个，女神一个，2个双击，双击凭证，谢谢啊！不练个3年5年的拳是吃不了面包蟹的，我跟你讲，老铁。好，松腿，香啊，老铁啊！喜欢吃面包蟹的给个双击啊！嗨，家人们。这里面是辣椒油、辣椒，还有芥末，2个啊，感觉大的一口闷了下了啊！家人们给个双击，给个赞啊！双击，家人们，香不香？猫眼螺，这是黄，这个都可以吃啊。来口油，好了，好了，铁们，捞鱼。一个10几斤啊，深海大怪物啊，看看啊，乖，这个头要抱起来肯定过瘾啊！啊，赶上我的高了啊！喜欢老铁双击啊，666啊！来了，老大儿，有日子没来了啊！葱姜蒜下锅，对虾、龙虾、八爪鱼、大扇贝。无称啊，锅个蟹，大海螺，放点老抽，来点料酒，香葱，加入不添加，我操，要跑呀！加入情人的眼泪。家里有条件，老铁，放点红油。下个视频开喽，老铁。熟了啊！我去，太热。烫烫。真香啊！你们不给我双击啊，给个赞，家人们啊，来都来了。